跟大家打个招呼。花是紫色的条染。怎么鸭子都只有一只啊？原来是那只鸭子掉队了。今天带大家去我最喜欢的一个公园玩。大家好，我记得之前的 Q&A 里面有位朋友问我平时一个人是怎么拍照的，我一句两句说不清，所以决定用一整期 Vlog 来跟大家分享。鸭子，鸭子，公园，公园，拍照，拍照，分享，分享。我们从化妆开始吧，我的语速要加快了。首先，像我这样的黄皮会选择用紫色的隔离，这样有助于提亮肤色。我用的是这个 Prada 的粉底液打底，惊呆，我之前都不知道他们家还卖粉底液，很服帖，很直装，遮瑕力也不错，就是不知道性价比怎么样。上次在韩国买的气垫好用，适合干皮，这个东西叫什么不知道，用来拍鼻翼和眼下好用。这个眼影盘颜色很多，但是我对眼影本身不怎么讲究，所以说不出来使用感受。上眼影随便找一个棕色涂一涂就可以了，显得眼窝深邃不浮肿。主要来画下眼影，下眼影用粉色和棕色混合涂在眼睑的位置。卧蚕笔真是一个看起来无效其实很有效的化妆工具，而且它还很简单，沿着下睫毛根部涂一涂就可以了。我的眉毛长得很快，每天都需要修剪。这个睫毛夹也超好用的，一飞冲天，而且它好像还是跟那个 Loopy 的联名款，夹完之后睫毛不会塌。化妆，化妆，隔离，隔离，粉底液，粉底液，气垫，气垫，眼影，眼影，眼睑，眼睑，卧蚕，卧蚕，睫毛，睫毛，眉毛，眉毛。这个睫毛膏虽然它的刷头很大，但是刷出来的睫毛根根分明。再来给鼻头涂一下高光吧， CPB 的高光好用。又是这个眼影盘，找一个深一点的颜色当鼻影。这个腮红好上色啊，一不小心就容易下重手啊。对，这个侧影也是，口红也是。我的脸现在五颜六色，但是没关系，因为相机会吃妆。眉毛忘记画了。OK， 终于搞定了。现在我们在家里拍一些大头贴照片吧。紫色，紫色，棕色，棕色，粉色，粉色，干皮，干皮，油皮，油皮，睫毛夹，睫毛夹，睫毛高，睫毛高，高光，高光，腮红，腮红，口红，口红。拍大头贴成本很低，又不用出门，小风扇吹一点风会比较有氛围感，草莓当道具。对了，跟大家分享，我之前在剧组干秃了一块，现在长出来了。找一面简单的墙就可以拍照了。如果你觉得照片很死板，记得用小风扇吹起头发丝。除了用水果当道具，还可以用喝的来当道具，最好是选择有一点点颜色的饮料。天气好的话，可以找找家里有阳光的地方，让脸上吃到一点点光。道具也可以选择这种大色块一点的书。没有阳光的话，可以用锡纸、手电筒、玻璃杯来制造一点光。烤肉用的锡纸就可以了，玻璃杯要薄薄的才能透光。最后一步是要把家里的灯都给关掉，窗帘也拉上，房间里面尽量黑暗，这样就可以拍出很有情绪感的大头贴。如果家里有一些稀奇古怪的帽子，也可以用它来。手电筒，手电筒，玻璃杯，玻璃杯，三角架，
三脚架。好，拍累了，我先吃口预制菜。谁还记得我们今天是要去公园玩的呢？带上三脚架，我们去拍一些外景。这个挺好看的。不好意思啊，晕了。这还是最高的了。一个人拍外景的话就有点尴尬了，总有种鬼鬼祟祟的感觉。这个公园的游客主要都是大爷大妈还有小孩，它的名字也很可爱，叫做红领巾公园。拍照去吧。下午四点以后的太阳光会比较柔和，我是用手机遥控相机的，缺点就是每张照片我都看起来像在玩手机，得后期裁一下。我最喜欢这个公园的地方就是在这里没有人会管你在干什么，所有人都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，我每次都会被他们感染到。因为今天穿的颜色比较浅，所以我想找一个色彩丰富的地方。公园里正好有一个儿童游乐场，与镜头互动的经典动作。这一块地方感觉也蛮好拍照的，试试。哎呦喂！我找到一个凉亭，想拍一点全景，但是隔得有点远，相机的蓝牙信号就不好，所以还是换成近景了。这边很多人在运动，拍着拍着竟然拍出了一种剧情感，把我自己都给整笑了。手机遥控，遥控相机全景近景蓝牙。拍完了。我想去查一下我的精神状态。我们现在去给朋友家的猫铲一下屎。乖乖，你好肥啊。很充实的一天，大家拜拜。